天咱们38搞一份硬菜，麻辣酸菜鱼。之前吃过一回，老板那个鱼量给的特别多，所以说特别让我流连忘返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看这鱼片相当的嫩，这是让我心心念的麻辣酸菜鱼，可以让老板放了麻，放了辣。贼下饭，大面这个鱼上浆质嫩，特别的滑嫩，没有什么刺。总之一个字，好吃。这个鱼片片的特别薄，相当有技术含量。